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鸟，欢迎来到愤怒鸟国际布道团。今天我们要继续跟大家来谈一谈加文的这本书《远垂不朽》。今天我们要谈到第一个就是关于到自由意志。他开始第一章这里谈到了认识神和认识自己，我们前面已经讲完了认识神，也谈了一部分关于认识自己。那今天我们就要来谈一谈人的自由意志。上一期视频的最后，我们跟大家谈到了奥古斯丁对于应该是这个自由的4种看法，4个阶段。那加尔文这里怎么说呢？加尔文这里说，圣经往往宣称人类是罪的奴隶，意思是说他的思想已经远离了神的意，以至于他所想的、他深深的渴望的，以及他所行的，尽都是邪恶、堕落、有罪、污秽的事。因为人的心喝满了罪的毒液，只能结出罪恶的果子。那我们的心是怎样子的？一个还没有重生得救的人，一个陷在罪中的人，我们的心是怎样子的呢？我们是充满了肮脏污秽的。我们终日所思想的就是犯罪的事情。我们不会去想说我们要去荣耀神的，我们不会去想说我们要去敬拜神的。我们唯一一个盼望就是喜爱黑暗，我们不喜爱光明的，因为我们已经陷入了罪的光景之中，我们是罪的奴隶。然而，我们千万不要以为人类之所以犯罪，是因为他不得不犯罪，他犯罪完全是出于他自己的意志，认同罪恶，并且是照着自己的倾向热心的犯罪。哇，你这里听一下，你会不会觉得，哎，好像跟我上一期讲的那个奥古斯丁的第2个阶段不一样哦？奥古斯丁讲人不能不犯罪，但是这里加尔文他讲，因为他我们不要以为人犯罪是因为他不得不犯罪。那你可能要听清楚一点，我上一期我是讲人在堕落之后，他有的自由是不能不犯罪的自由。他有没有自由？有没有自由意志？他还有自由意志，但是他所拥有的这个自由意志只陷入到他不能不犯罪。他为什么犯罪？不是因为别人要他犯罪，不是因为上帝要他犯罪，不是因为魔鬼推他去犯罪。魔鬼不能够让一个人犯罪的，魔鬼只能够引诱一个人，让这一个人去犯罪。魔鬼不能够怎样子去操纵你的意志的。人去犯罪，往往是自己的自由意志，我们选择去犯罪。所以他这里说，他犯罪完全是出于自己的意志。一个人犯罪，往往是因为我们自己决定要去犯罪，我们认同了罪恶，而且我们是照着我们自己心里面的倾向，我们喜欢，我们热心要去犯罪的。人心的堕落意味着人类强烈而持续不断的恨恶神的义。此外，他也非常热衷于自己所犯的罪，因此我们说他并没有在善和恶之间做选择的自由能力，也就是一般人所说的自由意志。所以陷入罪中的人，我们是没有在善和恶之间选择的自由能力。那我们回到上次讲的，那为什么还是不信主的人，还没有重生的人，他仍然可以做好事啦？那原因就是因为上帝的普遍恩典。上帝的恩典拖住了我们，上帝的恩典避免这个世界陷入更深的邪恶，陷入更大的罪中，以至于他不得不毁灭这一个世界。所以上帝他赐下恩典给我们，让我们不陷入到更深的罪恶当中，而且他也借着这样子的他的怜悯，让我们仍然存活，以至于我们有机会悔改。第6点，罪恶与死亡。在圣经中，罪的定义同时包含以下2者：义是人类本性中的刚硬，这个是一切邪恶的源头；恶是从这刚硬中所生出的邪恶欲望。什么是罪？那如果从小要理问答，你可以看到这个罪就是违背上帝的真理，违背上帝的律法和不遵行上帝的律法，这个就是罪。一个是违背，一个是不遵守。那他这里讲的是这个罪包含了2个，一个是我们本性当中的刚硬，我们心里面刚硬，我们
就是不要去做好事，我们就是要去行恶，我们就是要去犯罪，这个是一切邪恶的源头。而这一些邪恶的源头呢，它会生出这个邪恶的欲望，那同时也包含这个欲望中所生出的不义、可耻的行为，如杀人、偷窃、奸淫等其他同类的事情。所以我们往往对于罪的想法，我们会讲要做出来才有罪。那这一个是基督徒，这个是基督教跟其他的宗教不一样的地方。那很多的宗教是觉得讲你要做出来了，你才是犯罪，但是这里讲不是，你心里面想的时候就已经犯罪了。这个也是我们跟罗马天主教不一样的地方，他们认为说，当你行出来的这一个才叫做罪，或者当你他还没有到行，但在行前面的一个阶段是，当你有这个欲望的时候，你就是犯罪啊。他也是讲，当你有欲望的就是犯罪。但是归正神学是讲，当你有这个倾向，当你还没有讲到欲望，你有这个倾向的时候，其实你就已经犯罪了。这里说，因此我们这些从母腹中就已经是罪人的，都暴露在神的震怒与惩罚的威胁之下。当我们渐渐长大成人的时候，我们身上便累积了更严重的罪，要承受神更严厉的审判。所以我们一出生，其实我们就是一个罪人了，我们带着原罪。那什么是原罪？原罪就是亚当跟夏娃他犯罪之后遗传下来给我们的罪，我们都是继承了亚当跟夏娃的罪，我们都是出于亚当，所以亚当是我们的元首，他代表我们在伊甸园里面，上帝赐下给他工作职业，但是他犯了罪，他失败了，那他所有的这个原罪也遗传到我们，所以我们在母腹当中，我们就已经是一个罪人了。但是当我们渐渐成长成人的时候，我们就借着我们所犯的这一些更多的这些罪行，我们要承受神更严厉的审判。最终而言，我们的一生就是加速的走向死亡。毫无疑问的，神的公义使他厌恶一切的罪。那么我们在神的面前还能够期望什么呢？我们能够期望一些什么呢？我们这些身上都背负着罪的重担，并且被无数的不洁净所污染的人，除了等待那时我们感到羞愧的神的义怒降在我们身上，我们还能够期待什么呢？哇，这一个讲的真的是非常的好。我忘记是马丁路德还是加尔文，他们其中一个他们讲，我们其实就像一个乞丐来的，我们就是一个乞丐，我们没有任何东西能够讨神的喜悦，我们甚至去领受上帝给我们的恩典，我们伸出这个手，也是上帝把他的恩典放在这个手里面给我们的。我们对于我们的救恩唯一的贡献是什么？就是我们的罪，就我们犯了罪，以至于神的义怒要降在我们的身上。我们没有做什么好事情来换取我们的救恩的，我们唯一配得的就是上帝的怒气，就是地狱跟死亡。所以我们必须要认识这个真理，虽然这会使人感到极大的恐惧和绝望。当我们明白自己里面没有任何的义的时候，也不再信靠自己力量，并且愿意转离自己过去所仰赖的一切的盼望，认识到自己是多么的贫乏，多么的悲惨，多么的羞耻的时候，我们就只能够俯伏在主的面前，借着承认自己的罪、无能还有全然的败坏，那我们才能够学会为着他的圣洁、他的能力、他的救恩将荣耀归给他。我们如果没有看到我们自己是多么的不堪，我们是不会去寻求主的，我们是不会去愿意接受他做我们救主的。那这一个就要讲到为什么当我们传福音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讲到罪。我们传福音如果只是告诉他说，你信了耶稣你可以成功，你信了耶稣你可以发财，你信了耶稣你的问题可以解决的话，他信了之后，他可能其实并没有真正的相信，因为他没有意识到罪的问题，他没有意识到这个罪是需要解决的问题。耶稣对他来说只不过是一个财神爷，耶稣对他来说可能只不过是一个观音妈，因为他要得到的并不是耶稣基督还有他的工作，他要得到的是那一个礼物，
就是满足我自己的礼物。他只是把那一个神的名字换成耶稣基督，因为这个更灵。所以耶稣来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其中一件事情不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，是为了要除掉我们的罪。整本圣经都在解决一个问题，就是有罪的人要怎样跟那个完全圣洁公义的神和好。我们继续讲下去。第7点，神如何使我们获得救恩和生命。这种对自己的认识，如果真的扎根在我们内心，使我们知道自己的微不足道，那么要真的认识神就不难了。我们所谈论的这一位神，当他摧毁我们身上的2种可怕绝症的时候，他就已经为我们开启了通往他国度的第一扇门。那这2个绝症是什么呢？第一个绝症，他讲就是当我们面对他的愤怒的时候，还自以为平安。当我们面对上帝的时候，我们还以为平安，这个是第一个绝症。第二个绝症就是我们对自我的信靠，我们依靠我们自己。如果这2个绝症被移除，我们就会开始抬起头来仰望天上的事情。我们如果还在定睛在地上的事情的时候，那我们没有办法会去寻求主的。他说，在这之前，我们的双眼只会注意地上的事，而这些在过去只会在自己里面寻找安慰的人，就会开始渴望主。还有一件值得注意的事，就是虽然我们的罪孽使我们不配认识神，但是这一位充满怜悯的天父，因着他奇异的恩惠，自愿向我们这些受苦、被恐惧感所折磨的人们启示他自己。而且神透过启示他自己来呼召软弱的我们脱离错误，进入正途，走上正途，从死亡进入生命，从毁灭进入救恩，从撒旦的国度进入到他自己的国度。哇，这个真的是写得很美。上帝喜悦重新使一些人承受他所赐的永生，他采取的第一步就是使人良心忧伤，承认自己的罪孽深重，并且学习过敬畏神的生活。因此上帝他颁布他的律法，使人进入到这样的境况。好，今天这个第1章认识神跟认识自己，我们已经终于把它讲完了。这本书总共有6章，下一章我们会进入到主的律法。到底我们怎样子看律法？律法跟福音的关系又是什么？我们今天比较短，就讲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你可以点一个赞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的话，欢迎点击订阅，并且打开小铃铛。你看到底下有一个红色的按钮，你就给它按下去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的话，你可以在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我们的能力来回答你。那我们下期见啦，拜拜。